加入我们公司的各个部门，成为他们的助手。我们来做我们的任务，来做任务，我来学习了。你整理鞋子，执意整理帽子，这都是三明治作业，双方合作作业。这个是要批什么？我画个批。有什么需要我做的吗？先摘菜。摘菜。哎。哇，好大的菜园呐！以前的时候有帮我的爷爷奶奶做过类似于这种，他说捡东西根本难不倒我，是这样子吗？阿姨，连土一起放到这里面吗？抖抖一下抖，就是把这土要抖掉，对吧？嗯，抖一抖，这样子够吗？差不多 ，OK。青菜呢，我们要轻轻的拔，要不然它就会把它拔断。要像我一样轻轻的人，你看。轻轻的拔，对吧？不能硬拔，硬拔的话它就会把它拔断。阿姨，这种能要吗？没要。能要吗？能要。这东西根本难不倒我。这样卡掉。够了吗？啊，不行，你要摘一下的。这个要弄掉啊！这边后面根子哦，根子要弄掉的。对啊，明白。你知道这是什么菜吗？我知道啊，不出所料的话，应该是一种素菜。这个是青菜吧？应该，反正是个蔬菜就行了。大家也要多吃一点素菜，因为我以前就会，我现在也是，就是很喜欢吃素菜什么的，素菜就会很有营养。到了吧？真的很棒，而最近的话，我就是很喜欢吃肉。这是我很早很早以前有史以来第一次玩电脑。你在发呢？那这个好的话呀，我可以把这个图片直接印在地上，然后把像那个描红的那种感觉。可以啊，可以哈。那你先描吧，描一个它的口气吧。退呢？直接按这个。这个加进。我感觉我比不受自己的控制。什么？这好难画呀！哇！电脑画跟手上笔画，感觉好不一样。哇，这个脸更难画。哇这一整这么难画呀、啊！哎，什么呀？我们这个是故意的。这帽子是不是黑的暗黑的？我们只是你们的助手，你们做的事我们只是协助你们。对，你就理理题啊，这个很简单。好的。为什么？都等着。这是多大的呀？鞋底。250。25就是40码了。哦，你看这真专业呢。乘二减十就是他们。什么乘二减十？265，怎么还有这种尺？你们把这算了。43。没有43在这儿。没有43，你看。有在这儿。哎，什么东西？270多少？42。23是多少？哎，可以不按码数吗？这个贴出来呀、啊。那你不用按码数，你就给他理理题就可以了。哇。这样我给你换一下。好，我们换一下。我最喜欢你帽子了。给你看。啊，不，给。你是要换？换一下。为什么这个上面这么多灰？暗器。哇，你看他手上全部都是一坨暗器。嗯。最毒妇人心就是说到我们的服装师了吧？为什么那位服装师都没有，就你有？你是不是？你看，就平时这种啊，虐待。
哇，是不是很凉？狗妹，干嘛？乱扔。为什么要鞋垫嘛？因为这什么？这眼罩吗？看他们平时还有时间做这种事情。那你们平时无聊这是缝的吧？我猜的没错吧？现在让我们让我们理鞋子。阿姨，上次应该差不多吧？这什么菜，阿姨？你认识吗？是鸡毛菜吗？对，青菜，上海青菜。哇！小的时候是鸡毛菜，然后长大就是上海青菜。哦，是这样子的吗？对的。就是这样洗的。放里面。我放下面面。对。掰开了。要把这个掰开，对吧？对。哇！别瞪你，记得当你体会了以后再。才知道阿姨平时是多么的辛苦，一片一片掰。哇，是真的很累耶，像这腰会很酸。哇，哇哦！让我们打饭好吧。OK。每个人的饭量吗？为了来做这个事情，我平时是没有少观察，而且还有点烫的这个。这饭够吗？我突然觉得会有点不够。怎么样，真的有点不够啊，哈哈哈。稍微少一点，他们吃不掉这么多。也是。他们吃了那么多。还有他一定会手抖。正好云梦阳手也抖啊。很抖吗？满满有。抖。OK, 还是节奏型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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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实验室嘛，我觉得那么多就够了。没有说，倒是要多打点啊，毕竟谁想没有说准他因为身高原因是要多吃一点，实验室嘛，对吧？要粉。然后这是自己的。哇，我这次还没有装吗？我当时要弄一点汤到我的饭里，果然还是这边比较好，能改变自己饭的味道。OK, 哎，加油！OK, 我们提得动吗？提两个的，你提得动吗？提得动，没事。OK, 其实我可以提三个的，但是没有手了。好，然后还有李佳浩，就是那个照片。嗯，真的是很丑的 pose 吗？你可以先看这个图，就是它有哪些拍的不太好的地方，比如光线啊、颜色啊啥的，然后你把它就是先矫正。好了，我觉得这样就已经很完美了。太亮，太亮了。我要把高光再调高一点。怎么看对比啊？就是这个。我觉得还是有点太亮了。其实不亮，这个图主要是因为你现在衣服跟它周围墙。啊。我突然忘了有个那个要装的，可能比较有趣一点。是瘦脸。瘦脸？他脸已经很瘦。那是不是可以给他 P 胖一点？也可以啊。然后跟他说，你怎么最近又长胖了？我这个给它缩小一点。头怎么变的？头发这些往外边拉去，上边还有这边，都在往外。哇！我操！怎么办？那你按一下这个吧，然后你再涂。涂吗？对。涂回去。再拉。微笑。是微笑不够好，这是靠这个拉上去的。我觉得我是个天才，一点都不好玩。看他弄了这个东西。那你觉得拍图会学会还是修图？拍。是什么东西啊？你们要快点吗？哎，你不要说话，你故意打乱，让我们快一点。因为后面任务还有很久，我们还。
还有其他事情要忙。我们还有其他事情要做呢，你说是吧？是。你是不是要去录什么歌啊？你是不是也不录？哦，哦对哦，先录歌吧。是的呢。面对现实了。十一，我好难受啊。你看我更难受。我是不是病了呀？我赚些装备，逃避是不可能的。我没有逃避，可是我一东西上来，我就想把它弄得很干净。我甚至还想给它把这些灰尘给它擦掉。可以啊，那个抹布在那儿，可以洗一下。牛逼吧？哎，你看。还怎么在这里写？应该让我们来策划一期节目吧，让工作人员帮我们做点。我考虑进来跳舞唱歌。哦，这个想法很刺激。讲讲讲，青春就是要讲。讲讲讲，触摸彩虹的星光。讲讲讲，这种感觉一起放。讲讲讲，元气满满。你在干嘛呀？哇，你们在这边聊天，我笑声都发。你先把这句话按正常的说话的。哇。今天是体验生活组啊，对。为什么？是腰还好吧？就腰有点累。觉得阿姨辛苦吗？特别的辛苦。那你吃饭吗？我哪里有吃饭吗？你要先叫大家吃饭啦。对啊。阿姨会叫大家吃饭。OK， 好。吃饭啦！吃饭啦！你有没有在很刺激？嗨，妈晨，在这儿。你没有。哎，你十一哥在吗 ？OK， 去找找他们在哪里。服装部，他们有在工作吗？为什么？真的假的？小你在干嘛？是不是很辛苦？你不要洗。对，我还没有洗。很开心是吧？很开心是吧？没事，你们加油。没事，你们没事啊。没事没事没事。What？ What？ What？ 啊！啊！其实我也很辛苦的，好不好？我在上面洗碗，什么都很辛苦的，好不好？哦，你们那么晚就可以去吃饭了。今天没心情吃饭，你吃吧。不行，一定要吃。吃饭对身体好，我们要多吃饭，长身体。兄弟，你是谁？长个子。你怎么在说这个？这个也是。哎，说好啊。啊！谢谢。哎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放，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。好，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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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真的是。我要跟你说，我今天不吃饭，啊、你就继续刷吧你。没事，你不知道这样，我少。你怎么可以少了这么多男人的血性呢？你应该就说，凭什么我放好，就不放好，快点，就这个样子。不是我已经放好了呀，你们就应该打起来。我们的工作完成了，好了，完了，第二项，还有第二项呢，看到没有？这是今天需要缝的衣服，你们俩一人选一件，把这些 logo 缝在衣服上。怎么缝啊？拿针缝，针在这个，针在那边。暗器啊，什么东西？缝哪里啊？这里就用用别针，别针别在上面的，都是要用别针别还稳一点啊，别针。你说是吧？倒是。是。鲨鱼的。哎，其实这道题还有更好的方法呀。看答对。哎，我发现鲨鱼数学倒挺好的，到现在还没遇到错的。
哎，字儿好多，哎，看好累啊，哎呀，哎，其实可以直接给我本答案，哎，我直接对着答案批不就好了吗？为什么还要自己在那算呢？嘿，他人呢？您的重头戏，哎。不见了，人失踪了，怎么办？失踪了。嗨，去吃饭了，去吃饭了。藏什么藏？就在那边藏什么藏？去吃饭了。在那叫吃饭。对啊。吃饭生活不能。是的。怪不得呢，快吃饭！我就不去吃饭，你喂我。喂，你想都没，快去吃饭。你喂我呢，那我就不能。行，你不去吃是不是？你都当怪好不好？好。好。还有，你帮我拿下我那个，我要不买的上有一件黄色的那个西装，你帮我拿过来一下，我干一下，好冷啊。好。哪？他说的那个啊，起来一下 ，Thank you。What？ 怎么了？今天是郑玉伟的饭少了。什么意思？你过来看。他没有饭是吗？他的饭好像特别少。谁的饭特别少？你的饭特别少是不是？嗯。活该，走。我觉得郑玉伟他们可以相对吃的少一点。你是吃不饱吗？但是就那么一点点。没事，我把我饭分给你点上。你放心，我在上面吃一点了。吃饭。算了吧，我要不还是去那边吃吧。对，我骑过去一下。去。哇！你不拿啊？没事，你待会儿给我拿去洗一下。我操，我妈给你拿去洗一下，干什么？鲨鱼，你怎么打的饭？别人吃过一样，你自己来收。把我饭拿来，快点，帮我打开啊！怎么和大家都要让位啊？打你了？那我不帮你了。快回来！啊、没任务。怎么要做这么多？你别给我捣乱。我是来嘲笑你。我们什么时候有烧菜？他们必须只能吃我们的饭。今天晚上就我们三个好吧？今天晚上我们来好吧？